唱两句啊。是谁带你来到我身边？啊，不对，错了，重来。是谁在敲打我窗？是谁在撩动心弦？那一段被遗忘的时光。我耳机里听的声音还不错啊，再换一个。怎么样？奶不奶？萌不萌？太逗了，这个。各位好，这里是六叔叔爱摄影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六叔叔。本期为大家带来凤壳新出的无线手机麦克风凤壳 P1。我目前拿到的是 iPhone 版啊，安卓版可能要晚点拿到。先说结论，这一款凤壳 P1是我目前使用过最小巧、功能最强大的手机麦克风，价格呢也很良心，我个人非常愿意推荐给喜欢用手机拍视频的同学。来看看我的详细评测。我认为凤壳 P1啊最值得推荐的地方就是体积小巧，实在是太小了，无论是发射器还是接收器，还没有我的拇指大，轻若羽毛。接收器插在手机上轻若无物，非常适合搭配手机稳定器使用。发射器也就是话筒夹在衣领上，话筒再也不会把你的领子扯下来了。凤壳 P1的颜值也是不错的，我拿到的是石墨蓝版本，流线切割设计，蓝黑磨砂配色，很薄，录音时呢还有流光的灯效，满满的科技感。还有一款盐沙白，非常适合喜欢漂亮的妹子啊。这个设计1到5分，你给几分？第二个要推荐的点呢是凤壳 P1的充电盒，这个充电盒呢也是我见过最小巧的充电盒了啊，采用了抽屉式的设计，话筒用完不用关电源，直接放进充电盒，自动关机充电，用的时候从充电盒里拿出来，自动开机，自动配对连接，方便啊。这个充电盒可以给话筒循环充满2次 ，P1 单次充满电可以连续使用5个小时。基本上出去拍1天也完全不用担心电池续航的问题。话筒真的没电了也不用担心啊，充电盒采用了快充技术，话筒放进去充电10分钟，可以拍摄45分钟。凤壳 P1 虽然小巧，但是五脏俱全，竟然还有耳机监听接口，只是采用了 Type-C 接口，官方赠送了 Type-C 转3.5毫米的接头，普通耳机就可以使用。这个凤壳 P1 啊，还有个有意思的功能啊，它竟然自带了9种音效，相当于自带声卡。来，我们一个一个听听。现在大家听到的就是原声啊，没有任何音效。我切换一下音效啊，耳机里现在显示的是录音棚，现在的混响应该非常大啊。KTV。哇，好大的混响声！唱两句啊。是谁带你来到我身边？啊，不对，错了，重来。是谁在敲打我窗？是谁在撩动心弦？那一段被遗忘的时光。我耳机里听的声音还不错啊，再换一个。这是喊麦，家人们、老铁们，双击666。怎么感觉区别不大啊？下一个是电音，这个电音效果，有那么一点点味道啊，但是好像还是有点杂音。再换一个。怎么样？奶不奶？萌不萌？太逗了，这个。再换一个。1秒变御姐，这是个男变女的音效啊。再换一个。女变男，我本来就是个男的，声音好像变得更加浑厚了。这是魔术音，这个厉害啊，老铁们，你们害不害怕？
现在又切回原声了啊，怎么样，好不好玩？我一开始呀用音效的时候发现了个问题，接收器边上呀这个就是音效键啊，按一下切换一种音效，这我哪知道用的什么音效啊？结果戴上这个耳机监听的时候发现啊，这个语音里面竟然有音效名称播报，你们听听啊，我用别的麦克风录一下，把这个杵在里面，录音棚能听到吗 KTV ？KTV 喊麦。这个自带音效拍视频的时候啊，不是很常用，但是用来直播那真是妙极了，省了一笔买声卡的钱。凤科 P1 虽然小巧，但是功能十分强大啊！官方宣称无障碍的情况下，无线传输距离可以达到150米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去外面试试。我现在在我们家附近的一个足球场啊，今天天气非常的好，就是稍微有点冷。大家现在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 iPhone 自带的麦克风录制的声音啊。我们现在把凤科 P1 插上试一下啊。现在大家听到的就是凤科 P1 录制的声音了啊，还是老办法啊，一步1米，走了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60、61、62、63、64、65、66、67、91、92、93、94、95、96，你们估计已经看不到我了，可能97、98、99，差不多了吧？啊，差不多是一个足球场的对角线。啊，现在估计可能有100米了。啊，我估计谁也用不到这么远的距离吧？不知道还有没有声音。我现在跑步回去，跑步，啊，鼻涕都冻出来了。啊，好了，我回来了。总结一下，凤科 P1 真的是我目前用过体验最好的手机无线麦克风啊，小巧便携，功能强大。P1 安卓版现在卖389，P1 苹果版399，P1 呢还有一个1+2的版本啊，名叫 P2 的安卓版599，P2 苹果版629。各位看完评测，综合这个定价1到5分，你给凤科的 P1 打几分？说实话，我是真心为我们的国产麦克风感到骄傲啊！希望凤科再接再厉，国产雄起。好了，本期评测就是这样了啊！喜欢本期视频和六叔的，赏个3连。视频播放好了，我一高兴，没准把我手里的凤科 P1 抽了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我是六叔叔，爱你们，比心，拜拜。